又唱又跳，还请来 DJ， 现场的气氛嗨到最高点。今天别回家，今晚party night，1904你逃不了压力，几枚走回来。那个浪人那么辣，哎呀，我的妈！今哪里哈巴干没干，走位party。九一一婉拒其他县市的邀约，把跨年的开场以及倒数全都献给了台中，因为他们是土生土长的台中人。 陶喆则是独家倒数压轴，一连带来好几首成名曲，但是最惊喜的还是这个桥段。暌违14年再度合体的美声团体弹选，全体成员。 集合就为了和恩师陶喆一起合唱，掀起晚会的高潮。从国外引进雪花机，台中市以片片雪花代替烟火，搭配花卉造型的灯光秀，要给民众不一样的跨年飨宴。最后，在歌手周汤豪的劲歌热舞之下，迎接2018年。记者林静文、曾伟翔、SNG 小组台中采访报道。